看新闻，开视野，欢迎收看今天7月25号的公视手语新闻。首先来关心，凯米台风昨天晚间登陆，花莲昨天下午开始强风骤雨，有车辆被掉落的女儿墙砸中，后座的母子2人，45岁的母亲送医不治，而7岁男童还在抢救当中。凯米台风来袭，花莲市区24日下午开始风强雨骤，机车骑士直接被吹倒在地。强风也吹翻巨型招牌，马路上险象环生。中心路一处顶楼的铁皮被吹到掀起来，还扫到一旁的女儿墙，导致女儿墙整片从高空中重重落下，直接砸中一台轿车。一家3口出游却天人永别，后座的母亲当场失去呼吸心跳，在晚间7点多宣告不治，男童意识昏迷，开刀之后今天清晨已经转小儿加护病房。而花莲市在狂风暴雨中还有变电箱爆炸，窜出了惊人火光，来到东大门夜市也被吹成了废墟一片，店家欲哭无泪。这次的台风真的太强了啦，那造成单商的帆布受不了，整个被吹破。台风搅局，道路上零星灾情不断，国连3路鹰架倒塌，直接横躺在路中间，还有绑好的巨型摩艾像不敌强阵风，也被吹下来倒在马路中央。台风的强阵风真的太强了在第一次风强雨大的时候，它就被吹下来了。大面积土石坍塌，台九丁线66K 处黄泥夹带土石倾泻而下，车辆无法通行。和平村遭逢强雨袭扰，出现大淹水，村民苦不堪言。台铁花莲和仁车站东西正线也已经被土石流淹没。汉光演习受到台风影响，演训科目取消不少，军方也调整为沙盘兵棋推演，把救灾放在第一。图上兵推，或是说程序演练等等这个方式来执行。部分科目有做调整，将这个部分的人力转换成救灾然后来完成机具的检诊之后，然后待命来实施救援。国人期盼太鲁阁国家公园再度开放，目前是规划年底12月开放部分游憩景点，但是凯米台风夹带大量豪雨，一旦造成灾情，恐怕会延后开放时间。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在新北的三峡，则是有一名王姓里长在山区的产业道路开怪手，疑似是操作不慎翻覆，送医不治。怪手翻覆，司机遭重压，消防人员奋力抢救。这名司机是新北三峡的王姓里长，昨天下午在五寮里施朗产业道路的岔路内，疑似被自己驾驶的怪手翻覆压住。因为产业道路狭小，消防人员徒步上山救援，送医抢救后不治。消防局率建识人员前往现场勘查，由于现场距离台7乙主干道，必须再深入小径，产业道路崎岖难行，增加救援难度。这名里长是外出救灾，但因为自己的车子受困，随后开怪手前往。消防局研判，里长在探勘路径时，因为土石松滑造成怪手翻覆，人被重压在怪手底下，失去生命迹象。消防人员救出受困的里长，紧急送医后仍然不治，详细的事发原因有待厘清。记者综合报道。受到凯米台风的影响，南部从昨天上午开始，风雨逐渐变大。高雄凤山建国路上，路树有好几棵断裂倒塌，其中一棵直接压到路过的机车骑士，紧急送医抢救后不幸身亡。画面中路树逐渐倾斜，接着整棵倒下，正好一名机车骑士路过，不偏不倚被压到。64岁女骑士当场失去呼吸心跳，送医抢救后宣告不治。Y 字形的树枝有没有压倒在那个路人行车的人上面？凤山分局埤顶派出所交通分队员警于现场进行交通疏导，路树已由公务局人员于现场清运中。机车楼头全毁，公务局人员获报到场清理倒塌路树。事发在高雄凤山的建国路1段，受凯米台风影响，24号高雄风雨逐渐增强，路树疑似不敌风雨，倒下4、5棵，其中1棵还造成这起不幸意外。担心晚上风雨大时候，整排会倒下去。
因为现在还有好几颗，现在都在晃动。里长呼吁市府应针对路树防台问题加以协调，防止悲剧再发生。记者陈焕宇、许真君高雄报道。卫福部食药署23号预告，将全面解除日本福岛5县食品输入管制，也就是原本野生鸟兽肉、菇类以及陆油菜等禁止品项，未来只要是检附双证明，加上边境逐批检验，就可以输入来台。而草案修正预告期有60天，将会搜集各界的意见，再进行评估。2011年3月11号发生日本福岛核电厂事故后，台湾禁止福岛、茨城、枇杢、群马与千叶等5县食品输入。直到2022年，行政院宣布由禁止特定地区改为禁止特定风险品项输入。卫福部食药署23号更预告，将全面解禁日本福岛5县食品输入管制。本来有53个国家或是地区对日本食品有采取输入的管制措施，那目前已经有49个国家或地区已经完全解除管制措施了。食药署表示，这次预告修正停止输入查验之日本食品品项别及其生产制造地区草案有3大重点，包括日本国内禁止流通的品项仍不准输入台湾，福岛5县之野生鸟兽肉、菇类及陆油菜等原本禁止品项改采检附双证明管理，而且边境逐批检验。其他非福岛5县之日本产品，只要提出产地证明即可。不过，消基会持反对意见。虽然呢，卫福部呢表示会采取双证的制度，还表示呢会来逐批做检查。那我们知道呢，边境的检查即使是采取逐批，也是抽样而已啊，这个还是会有一个漏网之鱼的啊。食药署强调，从2011年事发至今，在边境检验辐射23.5万多批，检验结果仅有微量检出，均符合台湾及日本标准，不合格率为0。而这项草案修正有60天预告期，将搜集各界意见，再进行综合评估，没有预设立场，也没有期程表。记者赖淑明、蒋东祥台报道。受到了台风影响，今天国内各海运航线以及小三通的船班已经宣布全部停航，而机场方面，今天国内线的航班也全数取消，国内外航班共取消了449架次。至于台铁跟高铁，在下午3点前也是全线停止营运。台铁后续通车时间将会在统整路况之后，今天上午发布。另外，台北捷运的班距大约15分钟。将会是运量还有风速来进行调整。台美来袭，台北捷运文湖线因为风速达停驶标准，昨天下午4点15分起暂停营运。今天包括文湖、淡水信义、松山新店、板南及中和新芦线，班距大约15分钟，各路线将是运量及风速调整班距。台铁、高铁今天下午3点前全线停止营运，高铁下午3点后将会启动从南北端点站，每小时各开出3班全自由座列车的营运模式，各站都停。原定是要坐3点的车，他现在就是变成说他，改成20分钟一班嘛，那所以变成说我就是提早回南部。我们明天才走，然后就是所以过来看一看，就是明天去桃园的高铁站的那个班次会怎样。适逢暑假旅游旺季，桃园机场出国旅客不少，担心台风影响，很多旅客一早来报到等消息，也有人直接到机场改班机。爸爸妈妈有很担心台风吗？有，怕会停机。昨天为了飞机在发愁。我们明天早上航班被取消了，但是呢，因为行程很重要，还是得执行，所以我们就改成今天出发。今天国内外航班共取消449架次，包括国内线264架次全数取消，国际线航班桃园、松山、台中、高雄机场共计取消185架次。离岛交通部分，今天国内各海运航线以及小三通船班已经宣布全部停航。金门机场昨天上午一度出现候补人潮，有200多人等待。97号以前的旅客在这里吗？
因应强台，公路局宣布预警性封闭16处道路，重点路段包含台8线官园到太鲁阁、台9线苏澳到崇德，以及宜兰县大同乡台七甲线部分路段。南投县仁爱乡和信义乡也都有道路封闭。另外，嘉义县阿里山乡台18线，还有高雄市桃园区部分路段都已经封闭，呼吁用路人台风豪雨期间非必要请勿进入山区道路。记者综合报道。凯米台风来袭，有民众23日到卖场补货，却遇到了肉类、叶菜类都被扫光。昨天卖场赶紧补货，供应充足，并表示叶菜类备货是平常的5倍。而台北农产运销公司则是说，昨天的菜价平均下跌约6.5元。赶快将叶菜补货上架！台风天，卖场人员一刻不得闲。忧心台风造成灾情，采买不便，不少民众到卖场备货，货架上的泡面、罐头都十分充足，应有尽有。这边的选择也比较多，而且那个台风天嘛，那在这里面也比较安全啊。外面一般的市场的价格都有就比较高了，那这边的话应该会比较稳定一点。火锅的猪肉那一些的都没啦，全部都被买完了。有，因为台风天想在家里吃。台风天想在家吃火锅，可是肉品一上架就被抢光，十分抢手。就有民众23号晚上到卖场补货，却遇到肉类、叶菜类都被扫光的情况，直说是世界末日。昨天其实是傍晚的时候，消费者开始入卖场去做一个抢购。傍晚的关系，其实晚间我们是没有进货的，但是基本上今天白天的时候，包含像叶菜类或者说像是一些肉类啊、蛋类的部分都有持续进货。而北农公布的平均菜价，24号的菜价竟然比23号平均下跌约6.5元。价跌量说，昨天有些采买者他们已经加量采买，所以今天大概约有1成左右的成效也没有进场交易。他们也研判消费者今天出外采买或者到餐厅用餐会减少，买气也转趋保守。北农表示，因为承销业者台风前已经大量采买，加上消费者减少外出，以及餐厅、百货业者休息等因素，采买趋于保守。24号当天价格因此下跌，但后续菜价将视台风是否出现灾损，影响供给，导致菜价出现波动。记者陈嘉欣、张永佳台报道。凯米台风来袭，今天全台都是停班停课，而根据气象资料显示，中台凯米的强度有减弱趋势，暴风圈仍然笼罩全台，并且逐渐的进入金门。最快上午10点，暴风圈会脱离台湾本岛。而昨天晚上，台风在宜兰登陆，当地也传出了淹水灾情。尤其以员山乡的七贤村最严重，社区宛如汪洋一片。整个住家全泡在水中。这里是宜兰员山乡七贤村，从昨天傍晚5点多就开始淹大水，短短不到1个小时，水深就高达50公分，不少住家瞬间被大水围困。整夜大雨，就有民众只好断电躲屋顶，度过漫长的台风夜。台风因为是为台湾带来比较偏向于西北风，再加上西南风带来的一些水汽，所以对于中部跟南部以及包括澎湖这边的降雨，目前是非常的大的。凯米台风带来惊人雨量，今天凌晨0点在宜兰南澳登陆，在员山乡、三星乡、南澳乡皆有多处淹水情形，消防队整夜协助受困民众撤离。好，来要小心哦，水大概在膝盖左右而已。清华2路总共有13位民众在救灾人员协助下坐橡皮艇撤离到宜兰市公所收容。另外，在三星乡也有多位行动不便的长者安全撤离。尤其是在中部跟南部的山区，我们还是不排除可能有超大豪雨发生的可能，包括嘉义以南的平地，假如有比较强的对流移入，也可能有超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发生哦。凯米台风中心虽然已经在4点20分左右从桃园新屋出海，不过暴风圈仍然笼罩台湾以及外岛，各地风雨持续中，特别是中南部风雨会持续到今天晚上，路上警报预计今晚解除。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天气，接着提供您各地的气象资料。
感谢您收看这一节的公视手语新闻，我是牛宣文，明天同一时间再会。